三哥，三哥，完了完了，完了完了！哎呀，来了！说是一早去接金爷的，你怎么没喊我呀？这刚要喊您，您都自己个儿起来了。快着吧，初见的感觉和戏里唱的是一样的。要是没人接呀，再乍一见太阳，这心里呀一下子就跟碎了似的。哎呀，跟冰似的，化得快着呢。就跟您自个儿住过监狱似的。哎呀，没做过，还没唱过呀。《玉堂春》《窦娥冤》，哪一出不是这感觉呀？快着吧，啊，走吧。哎，爷，咱们是不是到那儿？你听我的安排，咱们先上便衣房吃顿鸭子去。啊，蹲了这么些个日子，真素死我。在里边啊，我这做梦都想吃鸭子。梦里的鸭子也真怪，吃起来呀、啊，不是一片一片的蘸酱卷饼，是一只一只那熟鸭子往肚子里飞，它飞进来一只不够啊，它又飞进来一只，吃着吃着就撑醒了。醒了一看，哪有鸭子呀？连鸭毛也没有。那就开始饿喽，真饿呀！后悔怎么就醒了呢？他没鸭子你也别醒啊！醒了就睡不着喽。哎，你还记得吧？我吃鸭子原来就吃三样，鸭头、鸭脖子还有鸭脯，就这三样。可梦醒的那阵子，谁要给我个鸭架子？我能喊他一声爷，连鸭架子也没有啊！想完鸭子，开始想别的。平时吃过的东西没觉那么香，啊，谭家菜，淮扬菜，冯泽园，这京城的大馆子，这哪一天我吃的是哪一顿，吃的什么菜，什么味儿，我全记起来了。哎，不光全记起来了，那味儿啊。还在我这牙缝里游弋，想的时候啊，倒比吃的时候还香。你说这事儿怪不怪啊？人呐，不能过得太好，太好就没好了。时好时坏了。哎，我看呐，让每个王爷到大狱里来蹲上几天没什么坏处，最起码他在吃上能分出个好坏来，是吧？要不他好东西尝不出个好。你猜后来怎么着？想着一些好菜，明儿我吃狱里的饭，嘿，我还真惯了。我吃糊糊的时候啊，我就想着，蛋清银耳薏米粥。我吃窝头的时候呢，我想的是柿子面和栗子面做的那个小窝头。我吃菜团子的时候啊，我想着粘米爱窝窝。别说，吃的还真香。哎呀，想什么有什么味儿。人呐，人活一世，草木一秋，关键看的是见识。嗯，对，你说活一辈子什么没见识过，那是白活。哎，比如我们那同监狱的那几位爷，我问他，你们吃菜团子吃出什么味儿了？嗯，就是菜团子味儿啊。我问有没有爱窝窝，没有，不知爱窝窝什么味儿。嗯，这就是没见识，白活。哎，白说哎，肉白说哎，刚烤得的大块儿嘞。哎，我说吉安，哎，这便衣房是往南，你这是把我往哪儿带、啊？爷，去便衣房、啊，您带银子了吗？什么话呀？我刚从大狱出来，我哪来的银子？您没银子，我也没银子。便衣房再便宜也不能不要钱呢。嘿，可算你一点钱没带就把我给弄出来。钱也带了一点儿，将够给您买两块烤白薯的，够您上云云一池冲一回的。从今往后鸭子的事儿您就甭想了。哎呦，你追问的是啊，我怎么就回不过味儿来呢？在狱里我想的挺明白的呀，一走到这北京大街上，原来的劲儿呢又不自觉的就回来了。
白薯，哎，热乎白薯，热乎的，行行行，大块白薯，刚出炉的，烤白薯，烤白薯，你去吧去吧，要得有红色的啊，弄两块热乎乎的。哎，白薯，怎么着您呢？来两块。哎，得嘞，您拿好。哎，好嘞，爷，哎，您吃吧，我趁热，挺好，刚才没伺候好您呢。这白薯热乎乎的，这不挺好？爷，您不会吃那我想好吗？您就把它当成是只鸭子，肥肥的，外焦里嫩的一只鸭子吧。哎，爷，您这是怎么了，爷？爷，爷，您哭了。奴才对不住您呐。没有哪有的事儿，这是白薯热气给我虚的。白薯，好白薯老板，那是不是金爷？哎，怎么会是金爷呢？他怎么会在这儿呢？好白薯。站住！站住！您行个方便，过去说个话。哎，啊，接着啊，有上供的了。嘿，接着，快点啊！哎，军爷啊，今儿早放出人了没有？放了，找谁啊？金贝勒爷。啊，放了，一早就走了。那有车接吗？没看见车，跟一个家人往西走了。穿的什么衣裳？挺破的一身校服。坏了，就是金爷。哎，慢着，哎，有什么事儿啊？求你点事儿啊。门外那位就是小五宝武老板吧？认出来了。哎，感情成天看他的戏。哎，麻烦您让他给我在这张戏报上签个名。今儿个有点急事，明儿个到后台找我，一准给您签上。哎，您一定得帮我这忙啊。哎，告诉他我最迷他的戏了。哎，快点，快点，是这儿吗？哎，停停停，停车！哎，你儿子烤的多好啊！哎，买一块。哎，你买一块。今天跟您打听个人，金贝勒爷刚跟您这儿买过烤白薯吗？说不好您呢，见天这么多人吃烤白薯，我知哪位是金贝勒爷呀？啊，哎，得嘞，烤白薯。哎，多大的家业，说没就没了。贝勒爷要真在街上吃烤白薯，还真比原来可爱。啊，走吧。哎，进。痛快！哎，伙计，热手巾板，喝早。嘿，我就奇了怪了啊，喊怎么没人应啊？这买卖还开不开了？啊？这位爷咋着您呢？热手巾板搓澡啊？我们这儿啊，只有修脚的，没有搓澡的。您受累啊，自己搓吧。嘿，
我从小到大，我洗了30年澡了，我还没听说过自己搓背呢。你澡堂子没有搓澡，你开的什么买卖啊？我告诉您说，这可不是青花瓷，是里边澡堂子，让你泡我就不错了。我实话跟你说吧，就这池子里的老汤啊，都3个月没换了，还搓背呢。有钱啊，去青花吃去啊！嘿，我，我说，这位爷，您是走错了门了吧？要不然您就是第一次来。啊？啊？啊，可不是嘛，还真是第一回哟。您瞧您这手指头，哎，再瞧您这身子板儿，哟，这手指头多细乎啊。您在哪儿发财呀？啊，东城金家。金贝勒爷？啊，不不，我是看门的，门房。啊，哎，我说呢，看您啊就不俗，大宅门出来的就是大宅门出来的。哎，这么着吧，我给您搓搓背，保证去火。哎，啊，来，来来来，哎好，哎滑，哎您慢着啊，哎好，哎滑，哎来，我给您铺上。啊。听说贝勒爷的家被抄了，啊，抄了，抄了。哎，要不你也不上这儿来呀？哎，这边，这边肋条底下。以后啊，怕连这儿也来不了了。哪儿的话呀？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这怎么着也比平常的人家强吧？您要是从府里随便拿出件东西，就能吃一辈子。都疯了，拿不出来了。哎，这边，这边，这边，使点劲儿啊！哎，哎，您要是原来拿出那些东西，你问府里的东西干嘛呀？啊？我是琉璃厂风衣阁的学徒。今儿个碰上您啊，算是我的缘分。您要是有老东西不方便出手的话，您找我去，真是好东西，一件就够您平平常常吃一辈子。哈，原来啊，东西多了没拿当回事儿，现在要找还真难了。哎，不过你这个话我记住了，您买卖的宝号是什么呀？风衣阁，天下丰收，五为取一的意思，风衣阁。啊，得，今儿个就算您受累了，咱们算是有缘，改日有东西啊，一准照顾您去。哎，得，麻烦您再给我搓搓。好，哎，来嘞。小圆儿，别光看着呀，过来给爷搓搓。城里人也怪，自己长着两只手呢不搓，让人家搓，那能真舒服了？嘿，这位兄弟，这话可生得很呐，啊，乡下来的吧？啊，乡下人，自己种粮食自己吃，不伺候别人，也不让人伺候。说谁呢？哎，说得好。这路话我原来听不得，现在我听我不犯糊涂。小子，现在你这样人少喽。真话，自己种啊，自己吃，好，投缘，咱俩投缘呢。今儿个打一出来呀、啊，
我还找不着北呢。这会儿我明白了，以后该怎么样，我知道了。自己种，自己吃。哎，得了，二位，这儿啊也不是客气的地方，咱们后会有期啊。啊，回头见，这位兄弟啊。普真大干嘛的？你认识？不认识。哎，我说你小子就是有邪的，我给他搓了半天背，他竟虚应着，你骂他，他倒谢起你来了。不给他搓背，给我搓搓。回头啊，我借给你那个名词谱瞧瞧。小金贝勒爷，我认识，京城四大少之一。哎呦，那谱大了去了。他呀说他是看门的，我看不像看门的，没这么瘦。我告诉你啊，这大宅门里头属看门最肥。你猜怎么着？说让你进就进，说不让你进就不让你进，收的银子多了去了。哎呀，他不像，最多是后院里种花的花把式。轻点轻点。哎，这边这边。一个花把式你也搭个？哎，这你就不懂了，是大宅门里的，不管是烧火的丫头还是抬轿的轿夫，只要他多个心眼儿，从那门缝里带出一个吃饭的碗来就能卖钱，更别提皇亲国戚了。你想想，大清朝300多年了，这些爷都是世代的爷，天天往家敛东西，那嗨了去了。哎，别顺着搓呀，得呛着搓。哎哎，他要真是个花匠，有那明窑出的那个套花瓷盆，拿出一个就能让你开出铺子来。不就一个盆吗？有那么值钱吗？嗨，你懂什么？一个盆不比那金盆便宜。就说你送回来那个喜子吧，有了它，铺子不但关不了张，立马就红火起来了。这一档子买卖救活一帮子人，你瞧，这不我也没走了吗？搓这屁股沟子底下也搓。一个小罐子盛什么也盛不了二两，还说出故事来了，就值那么多钱？那是个歌谣，1000多年前的东西，到今天它容易吗？盛不下二两。我告诉你，它盛下东西可多了，要不然说你傻呢，哭着喊着把宝给送回来了。要我随便到哪家铺子一卖，卖他1/10的价，我告诉你啊，娶媳妇开铺子一辈子都够了。哎，我是个读过圣人书的人，人家的东西就是人家的，这种事儿我不能干。我知道你不能干，你要是干了，我给您搓背都不够格。去，哎，不要。哟，爷，啊，您这就走？啊，走。你漱漱口。漱过啊，漱过了。再漱漱，漱漱。
多谢了。小伙子，咱们呢算是认识了，有缘。二位啊，慢走慢走，你走好。这个人挺神的，感情。您的画该让我看看了吧？这张画不是我舍不得，我本是个做盐的，南来北往的看些小东西，一是受朋友之托，二是自己也很喜欢，利嘛还在其次。那是那是，这盐别看就是一个字啊，可自古以来都是大买卖啊，您哪够忙的呀。这张画先不给你看，也有不给看的道理。吴先生请用茶。一是它的真伪还没有定啊，这么远的给你看一张假画，这是你不愿意的事情，也是我不愿意的一件事情啊。再说了，假的你也不会买，我也不会卖给你啊。如果这画是真的，一张唐朝的画，那它的价钱您可能一时也不会太方便的。我这次来呢，是要让北大的教授娄先生鉴定一下，他是真的也好，伪的也好，我一时不会出手的。现在虽是北洋政府当朝，但南边的革命党的势力也是很大的，有一些新的遗老在南边也很多，有些东西啊，在南边出手要比北边出手高出不少。哎，您说了这么些个，也没一句是假的，我听出来了。核算这话我无缘得见了。我们买不起，总得开开眼吧。回头琉璃厂可传得满街都是了。哎，人家一问我，这边的吴先生带来的画您瞅见了吗？我告诉人家没瞧过，人家可不就得说我们两家身份了吗？画也是一句话，东西嘛，总该给你看看的。你们行里的人嘛，买卖还在其次。看总是喜欢看的嘛。哎，不过我有一个小小的条件，我这次来嘛还只是我一个人，你也知道在北京办事没有个听差跑前跑后的很不方便的嘛。我哎，得您别说了，您是想跟我借个人使使，没说的您随便使吧。好好好，又多了一个人嘛。啊，新来的，小袁，见见吴先生。吴先生，您吉祥。哎，好好好，人还堂正啊。哎，认得字吗？回吴先生，认识一点字。啊。读《论语》呢，就是傻点儿。好好好，又读《论语》，人又傻，最好，特别好，就是你了，小袁。你听好啊，没事，你在铺子里要继续读书啊，看好生意，有事我来叫你。跟我出去，身上的衣服啊要清爽一些哦。嘿嘿，哎，好。我们来看画吧。好好好。哎，不要急啊，慢慢来。小心啊。古画流传至今，有纸本卷本之分，纸卷的品质与年代
是鉴定古画的一个有效的手段。如画说是近代，但卷却是明朝某地所出，那么按画一错百错的道理，这是必假无疑。但由于古画的高额利润，使得造假者也使尽解数。那些高级的造假在纸啊、卷啊、墨以及印泥这些方面都不会露出破绽的。诗，没错啊，有年份了啊。娄先生啊，您看这个画怎么样？这画儿有吴道子风范哦。就价值来说，虽然不是真迹啊，但唐代流传至今的真迹绝少，此画大概出于元人之手，不会晚过明代。那么就其研究价值来看，或许要超过收藏价值。小袁，你上院子里去等我啊。哎，去吧去吧。罗先生，你看我这张画还是很不错的吧？当然。什么？我说错了吗？没有没有，我当时买的时候人家说是真的，说真的唐人的画，不会是假的。您再给仔细的看一看，啊，我是不会看错的。叔叔，你叔叔，不是不是，我就希望叔叔，我们玩茶柜吧。好，来，咱玩茶柜。哎，这个，给你一根。啊，我拿这黄的。清楚，我清楚。哎，你呢？哎，也就是这样。跟我来。别偷笑。罗先生啊，小意思啊，不成敬意啊。你收下，收下。这个鉴定书我怎么能写呢？哎，话我已经跟你说清楚了，一就是一，二就是二。哎，不是，你千万别谈什么钱的事儿。你大老远的拿着画到我这来请我看，我已经是感谢了。不要，鉴定书要我写，也只能是按我刚才说的写，多少钱我也不能把它写成是原作。您说多少钱？你给我出去，出去。小袁，你在这里瞎闹什么？叫车去！哎，哎，哼，老东西！哎呀，这喜子要是真的没了，哎，我可就真的缓不过来了。那做生意啊，这一件东西就能救命啊！您说对了，哎，刘先生。我得回去照应照应。哎，走啊。哎，您留步。哎，回见。
王老板，哎，回来了。掌柜的，我回来了。回来了。王师哥，呵，跟包的大爷回来了啊。今儿个中午是去了丰泽园啊，还是厚德福啊？要不去了月痕楼了吧？呵，少他妈跟我摆谱，你一来就跟我捣乱。哪回吴先生来不是找我跟包啊？哎，你一来就把我的行给呛了。哼，给了你小钱可不能独眯啊，见面分一半。怎么着，园子回来了？跑远道了吧？啊，刚从天津回来。您坐坐。找的谁呀？沈阳道一位姓洪的先生。谁？洪伯轩，大学问家呀。京楼魏红那是咱北方的两大鉴赏家呀。楼先生这儿没落下听，洪先生那儿怎么样啊？没看出什么来。哦，这就对了。跟着人家出门啊，别瞎打听啊，听见的事儿都当没听见。古玩这一行最看重的就是买卖德行，当说不当说的最好都别说。但这话又说回来了啊，你是我伙计，有什么事儿跟我说没关系啊。啊，要是连掌柜的都瞒着，那也是没德行啊。他要是不让你跟我说，你都不能应他。他们说事儿的时候我都待在院子里来着。那你是真的一点都不知道？不知道。好嘛，这是吴先生给的小钱儿。你这德行也好大发了点吧。南边人出手就是大方啊。好，我收着了，晚上加个菜。我不信你真的什么都没听见。没听见？我不信。没听见就是没听见。那块大洋你给我呀，真笨。哼，你还真像三月的老母鸡，在床上孵了蛋了啊。起来，下边的活多着呢，少跟我在这摆冰清玉洁的小姐一样。妈妈，我身上来了不舒服，您就让我歇一天吧。哟，还真是小姐的身子婊子命，你不舒服，不舒服这仨字儿是你说的吗？妈妈，我活了一辈子了，什么山呐、河啊、沟啊都见过，我都不知道什么叫不舒服。你敢在月痕楼跟我摆这个谱，起来！哼，别拿这话蒙我。但我看不出来呢，想为嫖客守节的姑娘我见得多了，要都是杜十娘，我这买卖还别开了。哼，再说了，什么李甲也好啊，毛甲也好啊，全他妈假招子。你以为姓毛的真是公子呢？他只不过是古玩铺的小伙计，前两天来逛的钱呢，我听说还是他从铺子里偷了件东西拿来卖的呢。那天你也见了，他是真心想要赎我，钱虽然不够，可心假不了啊。得得得得，话我也跟你说到这份上了，我也没心思跟你逗咳嗽。我告诉你，你要是再不下楼，可别怪我不客气。那酒不也是三天没下楼吗？哟，你还跟人家酒比呀？人家打一次茶围的钱够你仨月挣的。你看看你，再看看人家酒。酒不下楼我不催他，你要是真到了他那个份儿上，妈妈我也让你三分。环子，
丸子，哎，快听花嘞！你看那个卖翠花的，不是常来的二青吧？不像，没见过，身段可真帅，像个唱武生的，多有架势。去叫他上来，我看看。哎，不知为什么，一看见这些路人，我心就远了。想家，想小时候，想我住过的草房子，好像他们跟我的原来有关系似的。上来。小姐，卖翠花的来了。过来，放这儿吧。哎。你坐呀。这两只翠花多少钱呢？小姐要是看着喜欢就留下吧。那哪成啊，说是给你开张呢，张倒是没开，反倒赔了。看着给吧。你这人不会做买卖呀，哪能看着给啊，总得有个数啊。环子，过来，这三块大洋给他吧。哟，给，够不够就是他了，你收着吧，快下去吧。用不了那么许多呀。拿着吧。小姐赏我了。环子，嗯，给。谢谢了。他和来月痕楼的这些人比，多孤单呢。你还有事啊？也是个没依没靠、没家的人。哎，对了，小姐怎么称呼？我呀，环子。我问的是那位。这你都不认识？我们这儿的头牌，八大胡同里白转悠了。好好。哎，你等会儿。嗯。你叫啥？哦，我姓崔，崔和友。我们小姐叫九儿，记住不？走了。哎，姓崔的，有春燕吗？春燕啊，没有。哎，谁要春燕啊？反正不是我们小姐，是替别人要的。那哎，对不住您了，大哥。这不是吗？你怎么还说没有啊？不卖。哟呵，原来是你呀、啊，凤南的。别看你穿上大褂了。啊，你走道怎么不长眼呢？我那要饭的样你还改不了？我一到这种地方我就心慌，对不住啊。风南呐，我可告诉你啊，我跟你犯相，碰上你我就倒霉。哎，德行，至于生这么大气吗？人家不是紧着给你倒不是吗？我进去啊。哎，我说真倒霉。哎呀，齐先生，二位爷爷，请，您先坐着，我给你们叫九姑娘去啊。哎，好，喝茶。等着。哟，看九姑娘来了。哎，你们俩认识啊？不认识，以前在街上见过。他人挺好的，不过不知为什么脾气挺大。哎，你坐。哎。自己来的？不，跟吴先生一起来的。
他说是来谈买卖的。吴先生的跟包。哎。哎，那个是你们小姐？是啊，她可是月痕楼的头牌，怎么这么没见识？他干嘛来这种地方？嘿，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我得过去看看。哎，坐下。你真不懂假不懂啊，先生谈买卖哪有跟包的过去？看见没有，旁边那有个小桌子，你就上那儿坐着。哎，想找姑娘吗？不要。哟，你还脸红的。嗯，行，那我就陪你说会儿话。您受累了。今儿怪了，见了些有意思的人。齐先生很有学问的。不过呀，此处说话不方便，烦请二位爷上楼吧。哎，那好，请吧。哎，好，请，哎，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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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请。哎呀，请吧。哎，请上楼谈啊。哎，你不用上去了，就在这里吧。吴先生。哎，来了来了。请先您用茶。九姑娘，咱们是旧谊，你和这位秦先生怕是新知了吧？吴先生您错了，秦先生啊比您来得早，每年只一趟。我知道秦先生把一座金山式的家底儿都用在古玩上边了，说是怕国家的宝贝流失了。依我看，什么宝贝呀，都是吃饭挡不了饱，穿衣挡不了寒的玩意儿。九姑娘说的对，不过这理儿我还是接受不了。话说大点儿，要是没有长城摆在那儿，中国还叫中国吗？把长城比作老中国的一件大摆设，那咱京城的摆设就是天坛、紫禁城、白塔。京城要没这些摆设，还叫京城吗？那还不顶一块白地呢。其实啊，这一辈子就是跟四个字较劲。哦，哪四个字啊？生老病死。酒色财气，嗯，嘿，吃个嫖赌，这四个字啊，用不着较劲，都等着你呢。我说的四个字是大、小、多、少。您讲话了，这还分不清啊？哎，他就有分不清的。比如说吧，把钱看大了，把事儿看小了。把今天看大了，把明天看小了，把国家看小了，把自家的事儿看大了。啊，我觉得人这一辈子，要是能把这四个最简单的字啊，掂量得当，那非得是个圣人了。咱不是个圣人，也就想当个明白人，哪怕明白一半也就如愿了。秦先生，您真让我长见识。可是这大小多少您只说对了一半，您可能没想过这世上还有一些个一点主意都不让你有的人呢，一些个一点自己都把握不了的人呢。哪怕是让他自己给自己做一回主呢。请二位爷先聊着，我去传个席来。啊，您请便。哎呀，这话怎么说的，倒把他的仇事勾出来了。哎，女人愁好，不愁没有味道了。哎呀，哎呀，怎么着，九姑娘？到丰泽园去给传个席来。是，要好的。知道了您呢。